是不是死过的呀？没有，它眼睛。哪里？它就这样子的好不好？行。那死了没有？我抽到也送给你呀，少抽一点天涯海角哥，每次都抽那么多都没抽到过。这条好大呀！看一下那条黑鱼，等一下，别着急啊，狗子哥，慢慢来啊，上面还有很多的，等一下我赶一下，大把黑鱼。漂亮！哎呀，这难道不香吗？它不香。菜市场又要10几块，这要15块啊！这条要15块吗？牛皮！7块5一斤呢？7块5一斤啊？好像7块5还是10块。你喜欢搞一不？欢迎平安哥。各位中山，我现在看过瘾了。肯定看过瘾了。罗非给你记一点呀，漫漫人生路记不了啊。能记的话，别说是罗非了，鳝鱼都给你记了。要暴富，对，每天抽几块就行了啊。哇呀，你鱼在哪里？荷花鲢好啊，那个鱼好吃呀，荷花鲢好吃，其他的。等一下钓鳝鱼。你看一说搞鱼，又有人说钓鳝鱼了，真的是。现在都是你看，取鱼的扣个1，看鱼的扣个1，钓鳝鱼的扣个2，估计全部都是那个。哇塞，这它不香。都喜欢看取鱼。你看，全部扣1，抽个金龙的扣个3。哼。不要下雨的扣个4。有的老铁又说，这个你哪里这样取鱼的？是不是？是的，一看你就不是网鱼的料，一看你就不是网鱼的料，记不了那个和什么针啊。哎呀，这个好啊。哦哟，你看这个鱼，看一下那个肚子下面你就知道了，好不好看？肚子下面啊。我很少见这么大的，带点黄黄的。荷花鲢。这个有蛋了，这个放了吧，好不好？哪里有蛋？现在什么时候了还有蛋？它肚子那么大了。现在啥时候还有蛋？你想吃就说嘛。我就是想吃。来放进来。哇塞，漂亮！上货，上货，上货。又踩到了。下雨了，估计等一下都那个了。哎，下点雨算啥嘛？干就完了。干就完了呀！哇，你都200人了呀！点点赞了，老铁们点点赞。红烧鲢鱼有蛋才好吃啊，这就是吃蛋是吧？哎呀，算了，一条鱼。等一下那是什么？等一下去看大老黑更好。这什么？哇靠！假鱼哟！这个一看就是袋子，先把这条鱼取了。我还以为是假鱼，先把袋子取了。这有点像谁的摇裤。不是你的摇裤。不着急。鱼子也好吃的。烈酒拌龙烟，你在哪里啊？你在哪个位？在深圳哪里啊？近的话过来拿鱼。哇，感谢天涯海角哥啊！哇你又抽了多少呀？都188纯了呀！188纯了，一个魔盒才抽一个，是不是啊？他188就抽了188块了呗。啊，就这样呗。哇，这个大，哇，大老黑还在前面，不着急。这是大老罗非，那是罗非。哇，这么大的罗非啊！啊，这里的罗非好大呀，真的，这么大呀！抽不中就不吃，
男儿一身正气，你要过来吗？现在可以过来拿鱼啊。满了呀。啊，满了吗？满了。等一下扔到上面去。莲花山离我近啊。那个龙华的，你要不要过来呀？你要打车过来的话，我等你。在哪？在广东深圳罗湖区。小的不要了，只要大的。要这么大的哈？漂了呀！台风注意安全。哇，这个大呀！哇，这今晚拿回去。这个拿回家吃了。这条有没有2斤？有啊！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大的吧？这条就不要了好吧？这条不要了呀，装不下了呀。下次来拿大桶呀。我们不知道呀。这个不要了。不要了，不要了。看不上了。这个大。我给你们看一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这个大呀！这条好吃，清蒸。红烧。红烧吗？红烧它不香。太晚了呀！女朋友骂我，你说过来拿鱼煮给他吃，人家不会骂你的，你听我的，你叫他来我直播间嘛，我跟他连个麦啊。你是过来拿鱼的，不是过来出来玩的，他会放心的。我感觉他要高。这有没有2斤？哇，500人了你啊！可以哦，站起来了哦。罗非鱼嘛，对，这个好啊，这个清蒸啊。有牙齿了这个。有牙齿吗？哇，屎都被你捏出来了呀！对，阿斌去舔一下那个，估计美味的很，吃一口可以。哇，这个好啊！看一下大老黑跑了没有？我不知道跑了没有，好大一个大老黑，是不是在这里啊？大老黑放不进的吗？好像跑了大老黑，不知道跑了没有。我靠，这条放进去都满了。小的不要了呀，等一下上去整理一下，先把那条大老黑搞定。要不先倒上去好吧？等一下，先看一下，把那大老黑搞了。你要不大老黑你搞了，你放不进了呀。先看一下在不在了嘛，给一个惊喜嘛。这条太小，这条不要。哎呦，又搞到手了，慢点啊，这戳到晚上睡觉都痛。点点红心，点点赞，欢迎直播间的朋友们。没给主播点。我女朋友说把闺蜜介绍和你，天天有鱼吃。行，这个就不要说出来，私信给我。你说浩弟，等一下还有好多人私信你。对啊，等到好多人跟我抢就不好了，我又抢不过人家啊。人家一说牙签，你跟他不要跟你叫你女朋友跟你闺蜜说我是牙签啊，先不要什么事情都说出来啊。你说你浩弟就是。大老黑在哪里啊？我靠，这什么鱼啊？这个漂亮啊，罗汉。什么？你看到什么都是罗汉？这不是罗汉是什么？这个我告诉你是什么鱼啊？什么鱼？这是罗非跟罗汉杂交出来的，叫做叫什么？汉罗。汉罗。怎么了？怎么会这样呢？这样可以。这叫汉罗啊。汉罗。这什么鱼有没有知道的呀？有没有知道的？这什么鱼啊，老铁们？这是汉罗。真的问直播间的老铁们，这是什么鱼啊？花斑鱼啊。这花斑吗？不知道。不是石斑，太阳。会变色呀。哎，好了，我看。罗宾汉，大屁大把的。好像在那里，不知道跑了没有。刚刚那个黑鱼好大。罗汉值多少钱？不知道。感谢南哥，欢迎南哥，晚上好。石斑，他们说是石斑，淡水石斑。哪里石斑？石斑那个头没有包的好不好？取了这条，我们把东西放上去吧，好吧？好。手机都进水了，真的。进水的呀？我的没事。装不下了呀。装不下了。
感谢小胡呼啊，欢迎小胡哥。再放进去，行。这还塞呀？塞一下，小心哦，保护了。一步都搞坏。我都没想到有这么多鱼啊！